盘点富家子弟凡尔赛场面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那你要早说，你从小没有见过父母，家境也不好，我就该对你好点的。以前没事儿，我都没哭，你哭啥呀？我真该死啊！我以前那么对你。没事儿，到家了，到家了，到家了。没事儿的，没事儿的，我肯定会对你好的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到家了。我操，这是你家呀？对啊。你不是说你家境不好吗？妈四层小别墅。是不好呀，家境是不好呀，也就六层。我操。家境不好，我操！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别哭了，我都不想我爸妈了。走，带你出去整点蒙圈口服液，走。你干嘛？车钥匙给我，这不是你家车吗？没事没事，没事，走，喝酒。你再说一遍，你没学驾照之前都坐什么车？就破面包呀。你管这个叫破面包？对呀，破面包呀。哎，你别又哭了，哥们儿，别不对，不可能，我已经麻木了，我不可能。不是说我不哭了吗？我的天呀，你为啥没有努力让我也坐上这种破面包车呀？哎，别这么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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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摁一下。哎呀，别哭了，咱们看会电视吧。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咱们看会电视。他妈有电视？你这电视比我家电视都大。能不能帮个忙？干嘛？你别哭了。手表，哎，智能手表，能不能借我戴一下？你妈富二代，你没见过智能手表？我真的，我从小到大都没有戴过智能手表，能不能借我戴一下吗？给你，给你。我操！你他妈有个狼！你管这叫小破屋？对呀、啊，就很破啊！你看那墙掉漆了，你看这咋倒？这不破吗？我操！你不要再凡尔赛了。行了行了行，我错了，好吧？你如实告诉我，你家干什么的？能住得起这种大别墅？不是，小破屋，还小破屋？大别墅，大别墅，大别墅！我要种田的，没你想那么厉害。我家16亩地，我都没住上大别墅。不行，我带你去看。好，我就要看你家种的是黄金吗？你看吧，我说我家种田的吧。我操！你家他妈种了一山的茶叶，你他妈告诉我种田，我操！你有个姐？对啊，亲姐。对啊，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那你为啥不介绍给我呀？不，你也没说 呀，你也没问我呀。你要有这种，你问我了吗？你也没问我呀。你姐介绍给我，我就不用努力了吗？平常你喊我姐夫，私底下我还能喊你哥吗？哥伦哥的吗？咱俩？那你自己跟他说呀。你别哭了，你就把你姐约出来跟我们去露营嘛。不是，我这怎么说嘛，我是真的喜欢你姐。那我试试吧。好。不是兄弟，别人帐篷搭好了，你跟他睡什么觉呢？我他妈睁着眼呢。帐篷接着嘛，等你姐来了嘛。讲真的兄弟，我是真的喜欢你姐，你知道吧，真心的，我就这么跟你说。你跟他出来露营呢？对啊。 Later。 走吧。不走干嘛？露营，露个球的营，露营。你们这群富二代，你是不是又哭了？毽子是我买的，炉子是我买的，炭是我买的，就连他妈打火机都是我带的。你们这群富二代那么有钱，什么都没带。别说了，你别说了。你姐跟她的闺蜜，你别说了。我20斤羊肉串，5根玉米，6根火腿肠。你别说了，能吃？你别说了，就不怕自己吃的像个猪一样吗？我都觉得。你干嘛呀？我又怎么了嘛？跟你做兄弟一点意思都没有，什么事都瞒着我。滚！姐，你看他，姐，哎，别绝交，姐明天送你辆车。送我一辆车？你们有钱人吹牛都这么吹牛的吗？送车，车是随便送的吗？你当你们家的钱是大风刮来的，还送我一辆车？我都不信你们。我操！真送啊！耐克，耐克。耐克，你又哭啥了，大哥？这车送给你了还不开心吗？你不应该笑吗？我他妈没有驾照。你姐不在了吧？啊，你走。
早点把你姐叫上，别打了，别打了。我上次我都碰见你姐，我那么尴尬的事情，你要早把你姐介绍给我，就我这个学识的男人，你别看我只上到初二，我拿下他轻轻松松，你知道吗？我这小单眼皮，我往他那一望，小燕我迷不死。别笑，你别笑，我很认真的，真的，你别笑，真的。为什么他到现在都没有谈恋爱呢？那就是在等我呀，就是在等我，你知道吗？听见了吗，姐？